你见过阴水导电而上升攻击力的恶魔召唤？攻击力高达2600的龙骑士盖亚，是如何联手击溃号称只要究极体形态一出，就从无败绩的4阶段大飞蛾吗？其中的关键竟是一张只会下雨的卡。崇文各种天马行空的现编笑了，脑洞大开脑补层出不穷，神抽口胡印卡满天飞的经典牌局，有首战就击败了海马，一战封神的王样，对决全国冠军之昆虫专家雨鹅，还没等牌局开始，雨鹅就把王样的艾克佐迪亚，也就是那5张尸块给现场办了。江城之内和小表坑道双双跳下游轮捞卡，并且阴险。 四眼的骚操作还没完，他不仅给自己找了个能加攻守数值的场地，现场编辑了个全剧唯一的魔法抗性，更是抢在王样前面全面口胡了王样，而就是邪恶四眼的这一举动，把王样气得直接不管不顾。雨鹅进入自己的回合，他就跟着抽卡，雨鹅召唤进化之茧，让他和毛毛虫作茧自缚，他就放火烧山，烧烤雨鹅茧蛹的所在地。雨鹅召唤四阶段大飞蛾发起攻击，王样就在雨鹅的回合发动融合。 当着雨鹅的面，用水导电的科普小知识口胡掉了他的究极怪兽。由于武藤游戏在自己的人生首战就创造了一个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神迹，凑齐了从未有人能够在牌局终极期的5张艾克佐迪亚，并且击败的还是史上最稀有，每一张都至少价值8700万的3只青眼白龙，以及当时打牌界最强的海马赖人。因此，武藤游戏遭到了许多打牌人的忌惮。毕竟想要玩转世快卡组的核心就在于不洗牌和神抽。可碰巧活了3000年的王样早已将这2种技术练得炉火纯青，于是，在前往决斗者王国的路上，因人雨鹅他终于 出手了，先是提醒游戏和城之内可以在船上换卡，让城之内顺利交换到了自己的赌王毕业卡，然后再取得信任后，以欣赏为由从小表的手中忽悠来5张尸块。而在到手后，阴险的四眼仔就表示自己一直在思考如何对付尸块卡组，可由于你这个大眼仔会神抽不洗牌，我只好想到了一个牌外招。 此刻，城之内想要追上去召唤拳头采取攻击，表示怎料绝招牌没了的小表却直呼，那是激将交给他的最重要的卡片。于是，城之内二话不说就从游轮上跳了下去。好家伙，城之内真不愧是游戏的好基友，这都敢跳下去帮王样捞卡。对此，不忍心的小表让城之内回来。比起卡牌，还是生命更为重要。可城之内却表示，在这个世界上有必须要以生命去保护的东西。果然，对于城之内来说，友情和他的妹妹 一样重要。眼看在海水中疯狂游龙捞卡的城之内被海浪吞没，身高不足半米的小表也是跳了下去。不得不说，这哥俩的友情羁绊是真的让人感动。而就在使用了一箱子发胶的两人无法上船时，四人小队中的另外两只羁绊偷渡上船的本田和杏子赶到。 此刻，城之内和小表顺利上岸，可就算城之内拼命捞卡，却也只回收了2张尸块。虽然小表并没有当回事，可王样却记恨上了那个阴险四眼。Insecta哈嘎，王国で最初に貴様を潰す。 上岛之后，雨鹅为了消除危险，主动暴露在游戏面前，因为提前知道了场地规则，所以他想将游戏引到对他有利的环境。殊不知小表才是本剧名，以他的打牌理解，在穿越虫群时就彻底洞悉了四眼的谋划。于是外挂直接上线，瞬间长高半米的他，一边掐腰一边说要搞死雨鹅。お前を最初に潰しておけば、あとは楽勝だからな。望むところだぜ。デュエルスタート。随着邪恶四眼的屏蔽一声吼。 决斗盘的前代产物决斗擂台出现，虽然王样开局只有一颗星星，可他却非要雨鹅赌上2颗。空手套白狼的操作直接震惊了雨鹅一整面。俺の、デュエリストとしての命、この卡ードデッキをかけるぜ。好家伙，一上来就要玩命了吗？早知道就不扔你的艾克佐迪亚。此刻牌局搞起，双方的初始生命值为2000。抢先进攻的四眼号称昆虫专家，召唤杀人蜂必采取攻击表示，拿出光地转换属性怪兽的王样，召唤坟地中的猛犸象采取攻击表示，接着对其下达攻击宣言，目的是拉对面的怪兽同归于尽。邪恶四眼嘲讽王样太过天真，就算攻击力相同，他的怪兽也可以击破王样的猛犸象。王样见状一脸震惊，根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玩家可以根据打牌场地周围的环境、上升怪兽 30%的攻守数值。<笑>四眼被王样的笑声吓了一跳，王样让雨鹅赶快看看自己的怪兽。下一秒，雨鹅的昆虫类怪兽被破坏。此刻自信到家的王样直接小手一指，表示这个破场地规则他从战到这里的时候就已经知道了。此刻气势上占据上风的王样出言嘲讽，但阴险四眼却表示决斗王国还有隐藏规则。雨鹅召唤巨型甲虫。 根据场地效果上升攻击力，召唤炮灰独角兽采取攻击表示，装备配套魔法卡独角兽之角，上升自身700攻击力，怎料紫色甲壳虫的防御力惊人，轻而易举的就反杀了王样的独角兽。对此还没等懵了的众人反应过来，王样就脑补出是因为场地效果给怪兽增加了魔法抗性，感觉这个理由合理的雨鹅听后直呼没错。王样的回合，里侧守备怪兽结束回合。
轮到邪恶四眼召唤昆虫人采取攻击表示，接着发动装备魔法雷射加农炮以及能量喷射机。反正这个版本不能直接攻击玩家，所以制作组连效果和攻击都懒得编辑了，只是给了个击破王样守备怪兽的画面。而接连遭中的王样也是无可奈何，只能连续守备怪兽结束回合。轮到雨了，名牌覆盖一张可以全灭王样怪兽的陷阱卡，在场结束回合。话说盖牌了就不能攻击吗？王样的回合同样覆盖一张卡直接过。雨鹅见状嘲讽王样只会不断逃避，再这样下去的话，他的昆虫军团就会将王样彻底淹没。而就在雨鹅的怪兽累积到满场的五只时，赌上一切的王样果断神抽忠实的仆人黑魔岛。但由于雨鹅覆盖的陷阱卡在场，王样也只能将尸将里侧守备。然而飘了的雨鹅却因为自大要无视后场对王样怪兽发起攻击。这一瞬间王样的画风瞬间突变，雨鹅再一次被王样的演技骗了。ハガ今確か攻撃と言ったな。何？此刻雨鹅总算意识到了自己的问题，而王样覆盖的卡则是汉诺的崇高力量神圣彗星反射镜之力，效果当对方怪兽发起攻击时，全灭对方场上攻击表示的全部怪兽，仅一瞬间就将雨鹅的生命值降到了550，并且刚才被雨鹅嘴了半天的王样也开始反击，讽刺雨鹅：我看你获得全国冠军才是侥幸吧。はっきり言うぜ、ハガ。お前弱いだろ。不得不说前期的王样攻击性是真的强，打牌方面或许劣势，但嘴炮方面是从头赢到尾。怎料就在小伙伴们为游戏提前发表胜利宣言时，金发大波浪不对是身歪大舞就给众人浇了盆冷水。他认为雨鹅绝非浪得虚名之辈，莫名脸红的本田之内表示赞同，但王样还是一定会赢。说实话大舞和性子加起来好像也不如秋姐的大。雨鹅的回合阴阳怪气的拿出一只怪兽卡，将其里侧守备结束回合。看出是陷阱的王样不敢随意攻击，毕竟要是连魔岛都被搞了的话就太伤了。于是乎王样选择发动魔法卡怪兽回收，将己方场上的怪兽全部收回卡组。对了，还有场上的卡和手里牌也要一起放回，并且在重新洗过之后还能抽出五张新的手牌，其中攻击力最低的怪兽要被安放到牌场之上。雨鹅看见粒子球后被吓了一跳，而他的陷阱卡版怪兽卡也将被触发。王样也还没有被封神的球完美规避了雨鹅的陷阱。然而令他没想到的是，雨鹅等的就是这一刻翻转召唤里侧守备怪兽毛毛虫。通常召唤灵工合体卡进化之茧，二者合一将发生名为作茧自缚的连锁。邪恶四眼解释，当毛毛虫被茧包裹后，每过一个回合都将发生进化，直到五回合后变成究极完全T的大飞蛾才会破茧而出，并且进化之茧的守备力还会受到场地影响，直接飙升到了2600的数值。眼看阴险四眼开始倒数的回合数，方寸大乱的王样一着急一上火，就召唤出了疾风的骑士盖亚。明知攻击力不如对方的防御力，也要对茧发起攻击。好家伙，看来后期打牌也就图一乐，真打牌还是得看决斗者王国呀，这节目效果才是真的逆天。あんな眉なんかに何てこずってんだ。何がおかしいのよ。此刻大武开始为刚接触打牌的几人科普，迄今为止还没有人能击破进化之茧的连锁，看来大武和海马是真的不熟啊。击破茧蛹不就是一只青眼白龙的事吗？雨鹅的回合因为当场上有茧蛹和毛毛虫的合体怪兽时，玩家无法打出新的卡片，所以他就只在抽了张卡后结束回合。反正王国时期不能直接攻击玩家，只要苟起来他就能赢。王样的回合抽不到好卡的他也没什么办法，直到茧蛹的第三回合，王样从城之内和大武的嘴炮中获得了有如神助的灵感，召唤诅咒之龙采取攻击表示，发动只要拍在场上就可以现编的魔法卡。注意，这里真不是我不解说，是王样他连卡面都不给我看，只是让诅咒之龙喷火攻击茧蛹。而就在慌了的雨鹅质问王样究竟想干嘛时，腻了半天卡的王样总算是搓出来一张火焰之卡，表面上是进攻茧蛹，可实际却是放火烧山，打掉了雨鹅引以为傲的森林场地。接着王样果断下达攻击指令，让盖亚枪杀掉那只没了场地加持的茧蛹。進化の眉をやっつけたぜ。只见雨鹅此刻丝毫不慌，虽然只过去了四个回合无法展现终极形态，但他还是可以召唤第四阶段的大飞蛾。恕我直言，就这玩意是真不够青眼白龙一口喷的呀。不过有了高攻怪兽加持的雨鹅还是开始嘴炮王样，刚才的嚣张气焰哪去了？眼看王样还是一脸自信，气急败坏的雨鹅果断下达攻击宣言，让大飞蛾从空中对王样的怪兽发起攻击。对此王样瞬间脑补，因为在空中所以只有诅咒之龙可以攻击到大飞蛾，但2000攻击力的他显然不是大飞蛾的对手。洞察这一点的雨鹅果断宣言自己要开搞盖亚，急中生智的王样不管有没有速攻标志，直接在雨鹅的回合打出魔法卡融合。对此雨鹅表示什么卡都没有，瞬间补充一个效果，他的大飞蛾可以攻击地上的所有怪兽。而就在大飞蛾的风淹没了盖亚时，王样同样开始补充融合的卡入其名效果，将场上的盖亚和诅咒之龙作为素材融合召唤龙骑士盖亚。不仅他的攻击力与大飞蛾不相上下，而且他还是可以低空双线作战。攻撃力が増えただと。
それはどうかな。何？只见龙骑士盖亚的攻击力正在不断下降。王样见状，瞬间意识到是毒磷粉。大飞蛾的怪兽效果是在战破怪兽后传播，让对方怪兽攻击下降的毒粉。略微有些慌了的王样，不管现在是谁的回合，总之抽卡就对了。反正绝境之时必来实用之卡，发动前期口胡专用卡魔物语，不用王样解释效果，雨蛾也脑补出了魔物语的效果是洗刷掉他的毒粉。不过龙骑盖亚下降的攻击力已成定局，雨蛾要下达攻击宣言了。龙骑盖亚撃击哈！貴様のライフポイントも偶然の灯火だぜ！遊戯！此刻王样的生命值锁到50，大武直接宣布胜负已定，没有人可以在这种状况下翻盘。乔大武不顺眼的性子想要反驳，但却没有理由，求助于城之内。城之内表示王样肯定会赢，但身为大区前八强的他不知道怎么赢，而关键时刻还是得看本田。いや、麦ちゃん。嗯？麦ちゃん。本田让大武仔细看看，王样的脸上早已遍布笑容。原来龙骑盖亚只是王样为了迷惑雨蛾而送出的诱饵，他的真正决胜怪兽其实是他单技攻击力最高的恶魔召唤。虽然他是恶魔族，但却可以使用雷电攻击。由于刚才下的魔物语导致大飞蛾的身上已经被打湿，而根据水导电的物理知识，恶魔召唤的攻击力将飙升到3500。一招名为魔降雷的攻击，哪怕是究极体的大飞蛾来了也得在。至此，雨蛾的生命值归零，堂堂全国冠军成为了决斗王国首个出局的人。不仅金属星星被王样用一颗星星收走，浑身的打牌装备也被城之内搜刮干净。